金门地区，聚落和聚落之间往往有大片的田地，老百姓种植的农作物以芋头、高粱、地瓜、花生为主，收成之后加工可以成为可口的点心，或者是酿成高粱酒。从临水湖眺望上林聚落，景色秀丽，让人心旷神怡。从北边的西湖一路走向临水湖，有好几处赏鸟的湖泊。赏鸟需要准备什么呢？首先要有个安静的心，一对会观察的眼睛和敏锐的耳朵。服装方面以和自然环境相合的色彩为主，注意气候冷暖的变化。另外准备一个望远镜、一本记事本、一本鸟类图鉴，外加照相机，就可以开开心心的赏鸟了。